围城扎心真相，00后早悟透，结婚像鸟笼，职场是围墙，你困在哪座城？结婚后悔，不结婚也后悔。钱钟书70年前写的婚姻真相，到现在还在扎我们的心。今天这本神作《围城》必须安利给所有困在爱情、工作和人生选择里的年轻人。主角方红见刘洋回来，看似风光，结果发现文凭是假的，爱情是凑合的，工作是被施舍的。钱钟书用最狠的比喻说，婚姻就像鸟笼，外面的鸟想进去，里面的鸟羽毛都掉光了，还飞不出来。更可怕的是，现在00后都开始懂这个道理了。恋爱时觉得对方是白月光，结婚后变成衣服上的剩饭粒。职场里挤破头想进大厂，进去后发现全是996的围墙。这本书最绝的是告诉你，人生处处是围城，但钥匙其实在你手里。最后记住这句封神金句：围在城里的人想逃出来，城外的人想冲进去。现在刷手机的你，正在哪座城里？